Spring Festival marks the beginning of spring. The KCSSC recitation group will use the language of poetry to show the warmth and hope of spring. Let's immerse ourselves in this symphony of spring and feel its beauty. Please welcome KCSSC recitation group who will bring us Spring Symphony. 春节是春天的开始，和煦的阳光抚育着生机勃勃的大地，万物复苏。KCSSC 朗诵组用诗歌的语言展现春天的温暖和希望，让我们沉浸在这场春天的交响中，感受春天的美丽。有请 KCSSC 朗诵组为我们带来春天的交响。春夏秋冬，我不会在意
季节的更迭，也不会在意轮回的轮回。无论是春天的风，是秋天的雨，无论是花开的灿烂，还是落叶的静美，与我都是一样的恬淡，一样的安静。我已经在时间的风中站立了许久，明媚的阳光和初冬的瑞雪都是我最好的朋友。我用敬意的心去看云起云落，春日秋日，我懂得欢喜的背后有离别的痛苦，成长的路上有喜悦的忧伤。我是从春天起程的，我的离别必定会在一个秋雨纷纷的季节，这就是我一生的宿命，我欣然接纳。
是无数座圣洁的雪山，我的父亲是高度的最高的蓝海，在冬天到来的时间，我的母亲说感情奔流的脚步进入在时间的冬天，当大地开始缩减，当白草开始萌动的时候，我的血液也开始有了稀疏的物质，我知道小草树木长光田野都将和大地一起醒来，我轻轻地唤醒了父亲母亲，我说春天来了，让我们一起上路吧。于是半座雪山和一轮太阳就默默地站在了我的身后，目送我向前奔去。他们告诉我，我的远方就是春天的希望，我的远方就是自由的土壤。走出春天的秋。